那下一题的话是要算是二进位加嘛？这一题的话就是他会跟你讲有几笔撤资，然后再就是你要算的二进位的这个字串呢，它的长度是多长？所以如果是六，代表说我现在要做的是六个 bit 的数字的加法，所以我要把第一个数字跟第二个数字这两个六 bit 的数字把它加起来，然后加起来的答案要把它秀出来。那 有可能它加一加会进位的话呢，就你的六个 bit 可能就变七个。那在这一题的话应该是没有，它就加起来就是还是一个六个 bit。然后四的话就是有两个四个 bit 的数字要把它加起来。那这一题其实就很简单才对，因为你上学期学过的就足够让你把这一题写出来才对。那我们看一下最关键应该在哪里，反正你就读 n bits， 然后 a b 这两个数字进来，那再来就是把那个每个 bit 检查一遍。那因为你读进来的 A 跟 B 这两个东西呢，是用什么格式储存的 ？A 跟 B 的话是两个都是string， 所以 string 的话呢，你可以像我这边刚才用过了一次的做法，就是它是用什么？这个是 fill constructor， 它会把 A 呢这个字串设一个长度这么长。10005字元，然后每个字元都设成零，设成零的话，当然就是跟你设成零这个字元是一样的，所以我等于是把它通通清空这样子。那再来就是这边会随着你的 n bit 去做那些对应的位元运算。那你要知道每次算的时候，其实你拿到的东西是一个字元，而并不是整数值，所以如果是1010这样的字串的话，当我在看它的 A 括号 J 或者 B 括号 J 这样的元素的时候，其实你看到的是比如说一这样的字元，或是看到了零这个字元。那这个字元要把它拿来做整数，做一些数值的运算的话，你都要把它减掉零字元，这是我们上学期就已经知道的。所以其实这边是A 括号 J 减掉零字元，B 括号 J 减掉零这个字元，才能把它换回什么？才能把一呢换回对应回这个整数一，然后零对零字元对应回整数的零，就是要做这两件事情。这边各自减掉零，那再加上 C 的话是一般的整数而已，所以我把 C 是用来算进位，算的 carry， 所以。我们把 C 再加回去的话，就会是这两个位元，然后加上前一位进位之后得到的总和。那得到的总和之后，我们就要看一下这个数字到底有没有异位。如果是除以二之后呢，它的值呢是这个sum是有值的话，代表说 sum 呢其实是大于等于二，对不对？大于等于二的话 ，C 就应该要进位。那再来。剩下的余数 ，sum 除以二的余数，这个余数呢，就是你目前的这一位，然后你要把它加上零之后，再把它存回这个 s， 因为 s 都是里面放的都是字元，都是 ASCII 的值，那只有在你拿来做加减的时候，你才必须把它转换成整数。所以譬如说 ，a j 如果是一的话，一这个字元 ，b j 也是一这个字元的话。那 C 这个 C 目前如果等于一的话，刚好前一位有进位进来，那这时候你就一这个资源减掉零这个资源，这个资源就是一，然后一减这个一这个资源减掉零这个资源是一，那就变成一加一加一等于三，所以这个情况下呢 ，sum 就是等于三。那 sum 等于三的话，你要把它转换成二进位是什么？三的二进位就是一，对不对？所以你怎么样取得一这两个位元呢？第一个一就是用 sum 除以二的 sum 来取得的，所以三除二无条件，这是整数除法，所以无条件舍去的时候答案就是一。然后三除以二余数是多少？一再加上这个零的资源的话，就会是一这个资源，所以这边会得到什么？这里会得到一，
这边会得到一这个资源，所以 C 呢最后就等于一，然后SJ 呢会等于一这个资源，那这样子就可以让我们取得下一次需要用的进位的这个 C 是多少，砍太多了。我们就知道下一次进位的时候 ，C 就会是有进位，然后就会加到下一位去，所以整个程式应该就这样子。这是上学期我们就应该会的，所以我们以前也做过类似的题目，就是不管是做位元运算或是实进位的运算，都是拿这个 array 去储存那些字元，然后再把那些字元呢转换成整数之后，做对应的整数运算，不管是加法或减法，然后算完之后呢，再把它还原回字元的，把它存回去，所以都是这样做的。那这一题就这样子而已，所以应该是对大家来说应该是简单的。那下一题的话呢，这个要把东西放到盒子里，假设说它现在每个盒子的容量上限是 n， 那你会进来一串东西，这一串东西如果摆得进去的话，你就会继续摆，那摆了之后会超过的话，你就摆到下一个盒子，所以这个是这一题要做的事情，就做一个模拟的题目而已。譬如说，我现在有十个东西要放，容量是十。我现在每个盒子的容量是十，然后我就会开始，放六放进去，可以放进去，三还是可以，就继续放。再来下一个遇到五的时候呢，放进去就爆掉了，所以五呢就自己要开一个新的盒子，重新开始放五， 5, 然后再放五，又满了，再放七的时候不行，所以要开一个新的盒子七。然后一一一这样都不会满，就到最后呢需要用到三个盒子，所以这边 output 就是三，这个三就是在告诉我们说我们总共用了几个容量是十的盒子去装这些东西，那其他测试也是一样，所以像这个情况就是比较差的，因为你二十对不对，然后十一，那每次放一个之后呢，剩下九那个空间都没有办法放下一个，所以又要开一个新盒子，所以总共这边有几笔数字就需要几个盒子，就六。那这题模拟题应该也是算简单的，就把它按照它的题目的意思，然后模拟一下。所以你的程式可能看起来会类似这样，你不断的读新的资料进来，这 M 呢就是到底我的盒子的容量是多少，那这个容量上限，然后你把初值设一下。就开始模拟来放，所以你读一个新的一笔资料进来，它的大小如果是可以放得进 M 的话呢，当然就放，不会可能会有，这个应该是不会有的，就是超过的盒子可以容量，你就直接把它丢掉，因为它一直留着也没用，它放不进任何盒子，它单一一个大小就已经超过 M 的这个容量的话，你就把它丢掉。那再来的话就是什么？就是你先看看，如果你现在既有的盒子里面有的这个东西，再加上新的这个 A， 加了之后会爆掉。如果会爆掉的话呢，就要替他拿一个新的盒子进来。所以新的盒子的里面就会直接就先放好一个东西，它的大小是 A。那 n 加加 n 的话，就代表你箱子就多了一个。那如果说它是等于的话，刚好A 放进去刚好放得满满的。那这个时候呢，一样就要换一个新箱子，而且那新的箱子呢，它里面的容量是空的，所以是sum是零。那第三种情况就是 sum 加 a 呢小于 m， 所以表示还放得下，那就直接把 a 呢再加到 sum 里面，然后不需要加加 n， 因为你箱子还是可以继续用。所以就是这三个条件在这边跑，然后这回圈不断的读资料进来。这模拟完之后呢，最后你把你就看看箱子里面还有没有剩东西，如果有的话呢，别忘了还要再多加一次。最后那个没有半满的那个箱子也是要算一个箱子，所以这个最后的加加 n 要做，然后把这答案秀出来就是我们要的。所以这一题也是一样，应该是属于简单的题目。那在下一题的话，这个是我们之前有看过的。在那个 C 加加里面举例的时候有看过，他要做什么？他要从一个输入的字串开始，比如说142131313，那你要把它转换一下，不应该从这里开始，41134113开始，你要把它转换成另外一个新的字串。转换的方式呢是把它放大一点。
4133，转换的方式你就是从头开始读，你发现有一个四，就是说，一个四，所以一个四的话，你就要记录成14，这边14，然后再来就读到一个一，两个一，对不对？因为连续两个一，所以你就可以说是21，21的意思代表说有两个一，然后再来的话读到一个三，所以你就会有13。所以你把这个三个东西把它再重新组合回来，你就会得到142113。这是做完一轮之后呢，得到的一个心智串，就从4113变成142113。那再继续下去会什么？142113再继续下去会变什么？一个一嘛，对不对？所以会是11，然后呢一个四，对不对？所以是14，再一个二，所以是12。再来是两个一，对不对？所以是21，再一个三就是13，所以你的字串就变那么长了。那再接下来呢？有三个一，对不对？111，所以就是31，一个四，所以又是14，然后一个一，所以是11，然后呢两个二，所以是22，然后两个一是21，然后一个三是13，就可以用这个方式，你一直产生下一个字串。就是应该是一直做不完的，再又会是13，然后21 14，然后21 32 21，然后13，这样子。那也是一样，是一个模拟的题目。然后他当然不会要你一直无穷的做下去，他会给你一个上限，我做两 K 是2的话，就做两次。那你就要看一下做两次之后呢，它会变成什么东西。所以你要把最后他给你的一个，他给你一个输入的字串，这样子，然后我做4次 ，k 等于四，不 ，k 等于二，这边应该是4是4比车之1比2比3比4，然后这个的话 ，k 等于二，做两次，这个话 k 等于三，做三次，那做完之后的那个字串会变像这样子。譬如说像这个61035做一次的话为什么会是一个六，然后一个一，所以是1611，然后一个零，所以是10，然后一个三1315，这些应该是简单的。那我们看一下程式要怎么写，程式在这里，是程式在这里。首先，你应该是读资料那部分应该没什么问题。那关键就是你要写出一个叫这个 RLE 的 function， 它就是要去算说到底我的这个字串里面每一个连续的字出现几次。这我们之前有做过，所以你只要把 RLE 这个 function 写出来的话呢，就可以做一轮，然后它就跑出新的字串。那你要做 K 次的话呢，我就不断的让 S 等于 RLES。就会把编码完的字串呢再存回 S， 然后下一轮的时候又把这个再丢进 RLE， 再重新编一次，然后把它存回 S。所以在这边做 K 一次之后呢，就可以得到我们要的输出的东西。那 S 的话是一个字串，是这个 string， 所以我们到时候进来这边 RLE 之后呢，它也是接收一个字串，然后再来就是模拟刚才那过程。那这边的话，如果你还有印象，我们应该会用这个。String 这个东西，它方便我们先把它方便我们把整数呢跟字元呢这两样东西合并在一起显示出来，所以我们会把 num 这个东西跟 prev 这个字元通通丢到 ss 这个string 里面，而不是直接写到这个 cl 的里面，因为我希望能够利用它的这个输出的东西，然后把它输出的结果呢，那个字串把它取出来，然后传回去。所以我要的目的是要写到一个字串里面，我不是要直接显示到萤幕上。因为我写到一个字串里面之后呢，这个字串会当作我下一次的这个输入的参数再继续做。那这边所以这边我们用string 来做。那你要有印象的话呢，就最后你只要这样子 ss 点。这个 stir 这个 function 就会把它的字串把它取出来。
把当时你写进那个 stream 里面的那个字串呢，存那个字串的那个 buffer 把它传回去就好。所以我们有这个 function 可以取出里面当时我一直累积不断的写到最后呢，到底里面得到什么东西，我就用这样取出来，然后存回去就好。那进来的话，当然是你先判断一下，如果它长度不是正的话，就不要做。我照理说不会有这种情况，它这个字串应该进来就是一定有东西，然后你会不断的把它重新解读，然后把它可能应该长度会越变越长的，对，可能有时候会突然缩短，如果有连续的字很多的时候。那我们就先从第一个字元开始，所以括号零这个编号零这个字元它是 PREV， 然后 num 呢是我在计算说到底这个字元有连续的字元有几个，就是它 连续的次数是多少。那如果是单一个字元的话，当然它的次数就是一，那如果有好几个连续的话，这个 num 就会记录说到底它连续出现几次。那这个这两个设定好之后呢，再来我就是 for 回圈去跑什么，从 i 开始i 等于1开始，把整个字串呢走过一遍。那每次走的时候，我就会去看一下我目前看到的这个字元跟我前一个字元是不是一样，一样的话代表他们是连续的。连续的话呢，我只要做一件事情，我就是把 num 加就好了，我就继续去看说下一个是不是还连续，如果还是的话呢，还是一样字元，那就是num 一直加，然后就会是连续字元。那如果不是的话，代表说我看到了一个新的字元了，前面刚那一段呢已经结束了，所以刚那一段我必须要把它记录下来，记录下来就是把它写到这个 SS 这个 stream 里面。所以我们把 num 写进去， num 是它的重复的次数，然后 prev 的话是那个字元，所以说 prev 如果是三这个字二这个字元好了，然后刚好你的里面出现的222这样子，你的字串是222，那代表说我连续三个二，对不对？这样的话呢，应该就会是这个 prev 就会是等于二，然后呢，你的 num 呢会等于三，你就会在这个 ss 里面写进去什么，写一个32进去，因为这是三，然后这是二，然后这边是用整数的输出，这边是字元的输出，但是他们会都可以被这个大于符号接受。因为string 呢，它可以接收这些资料形态，所以到时候呢，你就其实就是会写到这个里面有点像写一个32这样的东西，你就会看到写完之后呢，它的 SS 里面就会串了一个32在那里。那这个32就是我们想要把222解读出来的东西，我就会把222呢解读成32，得到一个新的字串32。那这样子不断的做。SS 后面就会 越来越接越多东西，然后接到最后呢，就是整个字串呢转换完，做完这个 run length encoding 之后的结果。那我们就把这个SS 呢的里面的字串把它取出来，把它 return 回去。那别忘了要把最后的这个再显示出来，跟刚才那个箱子一样，就是到最后你一定会有一个最后一次还没处理完的东西，那个东西要把它收尾一下，所以我们把最后一笔资料的 num 跟 prev 把它秀出来之后，这样就是完整的。所以，这一题的关键就在于你要知道说这 RLE， 这是我们之前看过的例子，要怎么写，就是要去看连续的字元出现有多长这样子。然后把它记录下来，把这个 num 算出来，这样我就可以做完我对应我想要做的编码。